好，咱即马过来看咱即台1公尺宽的望远镜。哦，一般来讲，就是咱若是无咧做观测的时阵，咱即个望远镜会向天嘛，咱叫做 park， 是敢若停车的意思。所以即马伊无咧看，伊就会向天。啊，若实际上，咱咧做观测的时阵，咱即个镜伊就会踅，吼，啊，面顶的圆柱顶嘛会缀咧踅。啊，咱来看一下实际上伊是安怎叮当。咱即马看到的，就是望远镜咧叮当的状况。即马是无咧观测啦，就是我是请咱的就是小陈甲咱demo 一下，就是看讲望远镜若是咧叮当的时阵是生做啥物款。所以你会当看到下底即个测度仪、赤道仪咧叮当。哦，你即马咱即个方向度有法度看到伊的次镜，有无？迄嘛是一个镜。啊，咱拄则较早咱拄则看到迄个主镜的部分，就是伫下底嘛。吼，因为即马牵起来，所以即马挂牵起来，咱就看无。就是迄四块板，咱若是真正要做观测的时阵，咱这四块板就爱甲拍互开，啊面顶即个圆的即个坎挂，嘛爱甲拍互开。吼，因为即摆咱无咧做观测，所以伊即摆是牵的。咱若是要看咱的目标的时阵，外口即个窗仔伊就会拍互开。啊，面顶即个圆柱顶伊是会踅嘛，就是譬如讲，咱即摆要看倒一个目标的时阵，咱望远镜对到倒一个方向，咱的圆柱顶迄个窗仔拍开的方向嘛爱共款，安尼咱才有法度去看到咱的目标。安尼若是望远镜用煞了后，咱就要甲圆柱顶关起来。安尼说落来，咱来介绍讲，实际上咱若是咧控制望远镜的时阵，是啥物状况？安尼咱来即间望远镜控制室内底来看觅咧。啊，遮就是控制望远镜的部分。啊，面顶这是监看咱的望远镜圆柱顶内底的情形。啊，即台电脑主要是咧看讲咱即马天气是安怎。因为譬如讲，咱今仔天气无好，你会较看到即个湿度是100%，所以咱今仔无法度观测，今仔天气无好。吼，啊，这是监看，共款是监看咱的其他望远镜的状况。面顶就是嘛有风速，风的速度吼，看若是伤强安尼，咱嘛无法度看。吼，这就是遮个电脑，每一台电脑有无共的作用。安尼说落来，咱来看讲，咧控制望远镜的软体软体，实际上是安怎咧操作。安尼譬如讲，咱即马若是要看某一个目标的时阵，咱就爱甲即个望远镜的软体讲，咱望远镜即马要刷去倒一个所在。所以即个就是要互咱控制讲望远镜要行去倒位的一个功能。所以咱遮若甲遮个数字甲拍入去了后，啊，即个望远镜就开始叮当。即马譬如讲，咱观测的时阵，可能翕一张相爱可能1分钟，吼，还是讲3分钟，看咱的目标是啥物，咱主要目的是安怎。啊，譬如讲，咱若是讲翕1分钟的时阵，翕了，啊，伊即边即个软体伊就会甲咱翕到的相片展示互咱看。所以你即马看到这就是咱翕出来的结果。所以你即马看到即个咱骨器个 mouse 吼滑鼠，即马咧叮当的即个，就是咱会使检查讲咱翕出来的资料是毋是有符合咱的要求。
啊，若是无适当，咱就会使搁调整安尼。啊，阮摕到观测资料了后，煞来阮就要开始做分析。啊，一般来讲，阮拢是家己写库来做分析。所以你看到这，就是阮即摆摕到的观测资料。啊，这因为这3工的资料，所以这就是有3区嘛。这第1工、第2工，啊，甲第3工。啊，你看这内底每一个点，就是一张相片，所以一张相片就有一个资料点。啊，阮就甲伊的光度资料摕出来，啊，再来看讲伊是毋是有变化。因为即粒天体伊的光度会变，有当时会变较光，有当时会变较暗，所以阮想要了解讲伊的一寡特性。所以这就是阮即摆来观测主要的目的。吼，啊，所以咱一般来讲天文观测都是翕相，啊，摕资料做分析，就是安尼。好，感谢大家。